梨花猫，你们城霸佬怎么吃那么差？有一博主回老家看外婆，特意给外婆养的梨花猫带了进口猫粮、猫罐头，结果猫咪看都不看一眼。博主还疑惑他是不是吃惯人饭才不喜欢猫粮，结果第二天一早，梨花猫直接叼着只大野兔从山上回来。原来它早吃惯了山珍海味，瞧不上城里的小零食，甚至还觉得博主吃的差，特意抓猎物给改善伙食。而且之后天天出门叼野鸡、肥兔，把自己当家里的顶梁柱。其他猫彪哥今天又上山捕猎了，梨花猫孩子从外面回来了，给孩子整点硬菜。